大家猜猜眼前这只可爱的萌物是什么？你肯定想不到，这种外形酷似老鼠的小动物就是刚满月的水獭宝宝。1个月前，水獭妈妈突然腹部传来一阵疼痛，如果换算成人类年龄的话，她已经超过50岁了。作为一名高龄产妇，水獭妈妈历经艰辛才产下一根独苗。听见小水獭嘤嘤的啼哭声，水獭爸爸马上跑来查看，或许知道自己即将要成为一名父亲，他激动地开始四处乱窜。虽然小水獭顺利降生了，可由于水獭妈妈年纪太大，身为母亲的她却无法为孩子提供充足的母乳，没办法，主人只好定期为小水獭增加营养。别看小家伙个头不大，但饭量可不小，没一会儿肚子就被撑得像个小皮球一样。由于吃得太饱，小水獭只能四脚朝天的睡觉。1个月后，小家伙已经褪去了一身的稚嫩，模样也越来越像一只水獭了。主人为它取名多多。不久后，小家伙第一次看见外面的世界。这个阶段的水獭也是最可爱的，每天打着哈欠咬手手，模样像极了几个月大的婴儿。大概是独生子的缘故，水獭父母对多多也是百般宠爱，每天睡觉都得把它搂在中间。在主人和水獭父母的精心呵护下，几个月后，多多已经长成了和父母一样大小。进入青春期的小水獭开始逐渐叛逆，它总是喜欢在家里搞破坏，稍不留神就将筐子里的圆球散落一地。水獭父母相互对视一眼后，下一秒就要准备进行爱的教育。被父母逮住的多多就这样被狠狠教育了一番，自知理亏的他连忙跑到主人怀里撒娇，这才侥幸的逃过一劫。这天，水獭父母在泳池里玩得正嗨。按理说游泳是水獭与生俱来的本领，可反观这熊孩子却对游泳一点兴趣也没有，只顾着在一旁玩玩具，这可把水獭妈妈气得不行，心想着这孩子咋一点也不随父母呢？气不过的老母亲直接叫上水獭爸爸，抓住小水獭就是一顿暴打。在经历过父母轮番的教育后，多多这才不情愿地跟随他们来到泳池旁。水獭父母马上给他做了个示范，可没想到多多盯着水面看了半天，愣是不敢下来，甚至还在岸上紧张地搓起了小手。水獭妈妈看着不争气的熊孩子，再次叫上水獭爸爸对他进行教育。尽管十分的不情愿，但最终他还是被迫跳进了水里。刚学习游泳的他动作还不熟练，想踩在爸爸身上偷个懒，却被无情的拒绝了。不过好在小水獭天资聪慧，喝饱一肚子水后，终于学会了游泳。到了中午干饭时间，主人特意为水獭一家准备了丰盛的海鲜大餐。看见美食的水獭马上就凑了过来，接着开始大口的干饭。然而挑食的多多却是个例外，每次都要千挑万选才肯去吃一小块。看见孩子这么挑食，于是水獭爸爸叼起一块鲍鱼送到了多多面前，但他对此却并不感兴趣。没办法，水獭爸爸只好叼到了水獭妈妈那里。一家人美美的饱餐一顿后，接下来是学习水下捕猎。主人将几条小鱼倒进水里，2只成年水獭快速在水底前进，很快便抓到了小鱼。多多看到后也立刻加入了其中，但此时的他还没有掌握捕猎的技巧，在水底游了几圈也没抓到一条小鱼，索性直接跑去一旁玩起了球。这可把远处的父母愁坏了，他们十分默契地朝着多多游去，二话不说就是一顿暴揍。看来水獭父母的确是懂教育的呀。以前这只水獭正在生宝宝，剧烈的疼痛把她折磨得满头大汗，可丈夫却像老六似的在一旁嗑着瓜子，完全不顾妻子的感受。气不过的水獭妈妈直接把丈夫喊过来，冲着对方就是一通乱骂，不知道替我分担也就算了，你还在一边嗑瓜子。自知理亏的丈夫连忙逃离了现场。小水獭扭头看向主人，心想着自己怎么遇见这么个老六。待产的水獭名叫小五，此时的他坐立不安，腹部传来的疼痛让小五翻来覆去，甚至不受控制的咬手手。第一次生产的他显得焦躁不安，不停翻滚着身体试图缓解疼痛。突然小五的声音变得急促起来，看样子已经到了临产的时候。听到叫声的丈夫急忙跑过来趴在一旁，或许是第一次见到这种情况，丈夫老六也开始紧张起来。主人摸了摸他的小脑袋，安慰他小五会顺利生下宝宝的。得知自己也帮不上忙，于是他只好默默地守在旁边。然而老六始终是老六，还没2分钟的时间，这家伙居然打起了呼噜。另一边的小五用力抓住栏杆开始分娩。在经过漫长的等待后，第一个宝宝终于平安出生了。初次体会到作为母亲的小五也很开心，她仔细地帮宝宝清理卫生。这时刚睡醒的丈夫马上凑了过来，看见母子平安的他很是高兴。经历过分娩后的小五已经疲惫不堪，没多久就进入了梦乡。可不一会他又开始在地上来回翻滚，看来这是要生2胎的节奏啊。在水獭妈妈的努力下，第2个宝宝也顺利降生了。此时的小五开心极了，他捞起一只宝宝又亲又抱，或许只有当妈的才能体会他此时的喜悦吧。但很快小五就察觉到了不对，自己的另一个孩子哪去了？转身一看，才发现小水獭差点被压扁。心疼坏了的水獭妈妈连忙上前检查，赶紧把2个孩子都挪到自己面前，生怕一个不注意就把孩子给弄丢了。此时的小五完全沉浸在当妈的喜悦中。几天后，小水獭长大了一些，萌萌的样子像只小老鼠。本以为小五会悉心的照顾宝宝，但他的行为却把主人给看傻了。只见水獭妈妈在笼外不停扒拉着宝宝，
好不容易将宝宝弄出来后，他又转身将小水獭叼回了笼内。原来水獭妈妈是在偷自己的孩子，还真是一孕傻3年啊！这边他刚放下宝宝，转身又跑到外面继续去偷。不过偷来偷去，家里面却始终只有2只，这可把水獭妈妈搞懵了。2加2怎么还等于2呢？不过就是可怜了小水獭，因为老母亲折腾半天都不知道他偷的是自己的宝宝。看见这一幕的主人也是哭笑不得，甚至怀疑小五得了产后抑郁症。为了保证足够的奶水喂养孩子，主人每天都会给小五额外加餐，而这家伙每天除了吃就是吃，就连哺乳的时间都在补充营养。很快到了水獭宝宝体检的时间，出生1周的小水獭已经有80多克。此时的他们还没睁开眼睛，总是喜欢到处乱爬。除了每天喂养宝宝，水獭妈妈还喜欢叼着孩子四处转悠。不过这样的方式真的好吗？估计此时地上的那只肯定在想，妈妈，我真的是你亲生的吗？好在经过主人的检查后，2只小水獭并无大碍。最后希望2只小水獭能顺利长大。女孩抱起1只水獭就往嘴里塞，这是准备要生吃水獭了吗？突如其来的一幕可把小水獭吓坏了，立刻装成一副无辜的模样，乖乖地躺在地上。小姐姐说，这只名为小五的水獭是水族馆的吉祥物，因超萌的外表而备受人们的喜爱。虽然长着一副人见人爱的模样，但这家伙却是个不折不扣的粘人精。平时没事就在饲养员面前撒娇卖萌，不管走到哪里他都要粘在身后。作为一只吉祥物，小五一出现便引来了游客们的围观，大家都被他可爱的外表俘获了芳心。话说谁能拒绝这么一只手感丝滑的小水獭呢？就连一旁的金毛都忍不住想要上去摸2下，但显然小五并没有给对方面子。出于工作原因，饲养员只好先将他抱回自己的房间。看见小姐姐准备起身离开，小五马上跑过来想要将门堵住，奈何自己力气太小，门还是被关上了。见不到小姐姐的他在房间里不停嘤嘤的哭泣，急得眼泪都快从鼻孔里流了出来。可为什么小五会如此依赖饲养员呢？小姐姐告诉我们，小五刚来这里的时候受了很严重的伤，自己一直在照顾这只水獭的生活，久而久之，小五就将它当成了自己的妈妈。长时间的相处也让小水獭养成了依赖性，平时就像口香糖一样黏着饲养员。同事都说它像只小狗，因为只有在女孩面前，它才会像个嘤嘤撒娇的小孩子一样。不管任何时候，它都喜欢跟在小姐姐身边，甚至还会帮她主动开门。确定小姐姐跟了上来，小五这才放心的走进办公室。为了引起饲养员的关注，厚脸皮的小五使出了独门绝技，但饲养员忙着工作，根本没空搭理他。于是这家伙转身便开启了拆家模式。小姐姐精心饲养的花盆很快就被打翻在地，知道闯祸的小五马上撒腿就跑，但很快就被饲养员抓了个正着。被逮住的小五不停试图逃走，结果被小姐姐一口塞进了嘴里。这下小水獭彻底老实了。为了让他深刻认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小姐姐将他关在房间里进行反思。这时同事突然打开房门，小五抓紧机会立刻窜了出去。他在水族馆内四处搜寻小姐姐的踪迹，没想到一个不小心掉进了鲨鱼池里。激动的鲨鱼还以为午饭时间到了，还好小五及时跳了出来。听到饲养员的声音后，小五马上朝着熟悉的声音跑去。饲养员心疼地将他抱了起来。此时小水獭委屈得像个孩子一样，心想在晚上几秒我就成了鲨鱼的午餐了。为了摆脱小五对自己的依赖，饲养员决定让他和其他同类一起生活。刚开始小五很不适应，只要视线离开饲养员半步就开始疯狂地抓门，哭着喊着要和小姐姐在一起，就连同伴和他打招呼他都不肯理会，甚至动不动还和人家打架。好在工作人员及时将他们分开，这才避免了悲剧的发生。不过在适应一段时间后，小五也逐渐接受了当下的生活，慢慢的他开始主动与同伴和解，最后希望他能早日融入这个新的大家庭。